你说就这个人这个情商可咋整的？真是中国老丈母娘命中一道坎儿，天天给我妈拆台。我妈呀是个很好面的人，俺家人一多的时候，如果谁夸孩子有啥优点，我妈都说随我随我。然后大胖媳妇就说，难道不应该随我吗？我说她说随谁就随谁。然后我姥说，哎，你说咱家这拿铁哈也不怪人别人说，真像个猴，你说随谁呢？大胖媳妇直勾瞅着我妈，随你。然后我就跟她解释，我说孩子随谁这个事儿吧，它不是固定的，你得先分清好赖话，然后随机说。大胖媳妇说，鸡是谁呀？那就说拿铁像猴这个事儿，那到底是随我、随姥姥，还是随鸡呀？还是随鸡呀？我妈看着我搁那跟她解释了，跟我说，你俩不用跟她说悄悄话，孩子随谁这个事儿我无所谓，你们开心就好，我随便。大胖媳妇说，你看我刚学会随机，你要随上便了，你要随上便了。咱们很多老人其实心态都这样，就爱显摆孩子。哎呀，那比的那跟小孩似的。就比如他们对小孩成长有套话，什么3月翻身4抬头啥的。我妈很拼呐，只要打2个月的时候不翻身，我妈就天天怼他翻，他也不翻。然后有一次俺家里来人，这个人是谁干啥的都不是重点，重点是他的孙子已经翻身了。我妈急坏了，急中生智，她把他的电动床垫子给调了，哎，一边高，然后就跟我这个远房的老姨啊展示这个孩子是怎么咵翻身的。我这老姨就说，哎呀妈呀，这孩子太硬实了。大胖媳妇过来了，老姨，这个床你上你也翻，你上你也翻。到了拿铁这儿呢，拿铁跟他姐不一样，什么抬头翻身还真都挺早，尤其是长牙早，哎呀妈，2小排。我妈非常开心呢，到处显摆，一会儿就让拿铁笑。为了堵住大胖媳妇的嘴，我妈直接告诉他，你不用不理解，你爱理解不理解，3岁看老，长牙快，啥都快。大胖媳妇说，妈，你知道世界上牙最多的动物是啥不？是蜗牛。这个动物吧，除了长牙，啥都慢，啥都慢。拿铁出生的时候5斤8两，我妈逢人便说7斤。大胖媳妇就问我+2是什么风俗？报虚岁啊。然后前2天在楼下，我妈看着一个跟拿铁一样大的小孩，27斤，我妈张嘴就说，我孙子28。大胖媳妇说，拿铁不是26吗？这又是随机还是随便的？咱妈以前是不是干过屠夫？怎么报斤数的时候总是有点莫须有的成分在呢？我妈就说，当老人你不懂，就是这个心情。我的孙子那就得胖乎，哎，白胖白胖的。大胖媳妇说，那不是我吗？那以后出门我给你装会孙子呗。我就劝我妈，我说心情可以理解啊，但是拿铁人是标准体重，你非得整的跟他爸一样干啥呀？他吃的香，拉的臭，26斤腱子肉，这不喝了6个月诺优能运会吗？吸收好，身体好，一点不虚胖，里边都是天然 OPO， 而且他姥不也老说吗？天然的才是最好的。拿铁过年带回去，俺家人都说壮实了，我还跟我嫂子说，我说我强烈推荐你给我大侄儿也整上。最近我妈可老自豪了，全铁岭都知道拿铁已经会倒背唐诗300首了。黄河入海，欲穷千里，更上一层。大胖媳妇都说我儿子这唐诗硬背出了3句半的格式，跟3句半似的。反正我是觉得啊，孩子到底是2岁还是2岁1个月背黄河入海流，没有啥本质区别。如果哪天他们自己主动思考了一下，问你黄河为啥入海流，我觉得那时候孩子那个动脑能力那是更上一层楼。我觉得现在的问题不是他汉语比你好，他头发比你多。哼，烦死了！张拿铁阴差阳错接了一部戏，别说作为男演员的他第一次进组演技还不错，但是他非常的油腻，在剧组甚至人设崩塌。最近呢，我在整一个小短剧，有一场戏是我们的女主要做一个模仿秀，然后现场女主跟我说她这个模仿秀其实需要一个外国人跟她一起穿着东北大花来一个就是炸场，所以当时我们就急需一个外国人火速过来搭戏。选角导演一听傻眼了，外国人这大冷天荒郊野岭的，我上哪找那玩意儿去啊？这时候所有人的目光就都投向了我，我说啊，我的确手上有一批现货，你们想要雪人啊，我可以随时让他来。但是制片主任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这个他跟拍短视频不一样，外国人不管参演什么形式的影视剧都需要提前报批，不能说上就上。那你现在拿雪人去报批，咱等结果那肯定来不及拍呀。我说那咋办呢？后来经历了我们严肃的讨论，我们一致认为只有2个解决方式：一，找一个中国人，但是长得非常像外国人。全华语区我们筛选了一遍，合适的只有费翔老师。我看了一下我们的预算，觉得和费翔缘分还未到，那就只能是第2种方式，就是找一个外国人，但是他又有中国身份。全剧组都安静了，这上哪找去？10万火急的时候，远在西方的智者，我的婆婆温迪正好打来了电话。我说温迪，我现在根本没有时间跟你聊天，我现在就需要找一个有中国身份又有外国长相的人，根本找不着。温迪听完这个描述，沉默了5秒钟，淡定的跟我说：哦，我可怜的傻孩子，你一定是忙晕了吧？你找的这个全世界稀缺物种，难道不就是远在天边近在铁岭吗？ Your son 拿铁章到现在连加拿大都去不了，你不会觉得他是一个外国人吧？他是一个外国人吧？你这种情况是不是就属于 riding a donkey to find a donkey 了？一语惊醒梦中人呢，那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蓦然回首，那孩儿却在客厅抠线裤。温蒂姐我燃眉之急，我必须送她一份大礼。我准备了羽西人参面霜和眼霜，专为50家熟龄肌研制，足足的长白山人参精华和西域圣女花，滋补成分帮她紧致提拉，养出好气色。羽西是护肤界的白月光，这次也给她一点小小的国货震撼。我就让我爸把张拿铁带来拍戏，张拿铁一听还不去，我爸给了一块绿豆糕。于是到了
了剧组，很多女生都非常喜欢张家铁，引发了剧组一定的骚乱呢。服化道都没人了，都去楼下玩张家铁去了。张家铁到了之后，发现自己平时在家被我劈，被他爸劈，被他姐劈，而在这里，他居然是一个idol，瞬间油腻了起来。丽晶，你好漂亮，有一个高吧。油腻的张家铁居然人设崩塌，人生第一次自己主动飙英文。我在楼上工作呢，就听楼下尖叫。张家铁说英语了。哎呀，合适啊！他说英语了。张姐，你刚才说啥？我听说你说英语了。来，你跟你妈说一句，快点的。你不加说话，你不加说话。哎，最近我家大胖媳妇换工作了，去大学当老师了。我婆婆听的时候，第一个问我，他教啥呀？我说英语。我婆婆说，他儿子到现在一句哈喽不会说，这事儿学校不知道吗？自己儿子教不会，教大学去了，学校咋想的？我说这就叫桃李满天下，家中皆苦啊，皆苦啊。但大胖媳妇对于这份新工作那是非常兴奋，非常珍惜，但又非常紧张。她吧对教的内容不紧张，她紧张的是她知道她最有名的事儿是曾经把所有衣服都脱了挂门上常用上厕所这个事儿。她就是害怕不管啥时候学生看见她都无法从这个雪儿的角色中解脱出来，影响她授课的这个严肃性。我说这样你也别紧张，我陪着你，咱去学校在各个教室门口都站一会儿，看那些课上的好的教授人咋上的。你呢细致一点观察这个教授的这个动作神态细节，然后你呢模仿外加找规律，越是细节上的东西越注意，照猫画虎8、9不离10。他正跟我那在门口观摩了很久啊。有个教授呢确实神采飞扬的，我俩都非常喜欢。我说你就找个没人的地方，你就照他练，为明天做一下彩排，你就像他这样肯定没问题。结果他呢，人家上课时候那种语言表达、动作细节精华他都没学着，人家教授上课中间5分钟前面有个蚊子，让他学着了，以为是名师授课技巧呢。哎呦我的妈！那俩孩子都非常崇拜他爸，要去学校给他爸送饭，和他爸一起吃，让我给他们的爸爸做，怕他爸在学校吃不好。我说他最多是吃不饱，孩子们都来帮忙啊。最后拿铁早打一人带来一份小的，给他爸准备了一个大的，我们就去了。到那俩孩子抱着给他爸精心准备的午餐盒，可爱奔向了爸爸。爸跟饿狼似的，接着饭一把就把小饭盒里孩子午饭倒自己饭盒里了，以为那是给他配的小咸菜呢，幸亏让我一把抢过来了。人家那是我给孩子买的光合星球光合面，你面煮好，小灌汤热一下拌里头，几分钟就能吃上，营养又方便，口味也多，汤鲜面香，菜和肉量也多。别从孩子嘴里叨食了，像你不会做饭也能上手。咋样，张大铁？大学好不好？怎么个事儿？别走了你，别走了你。呀，这不是要打拿铁吗？干啥呢？我约着呢。你想来这儿干啥呢？我要来找爸爸。你爸在大学干啥呀？爸是老板。